斜对面是华为的全球旗舰店，人也不少，不过感觉一半是工作人员。首批预约到店取货的用户已经在室内排起长队。在9月20号华为三周年开售的第一天，我手机最大的用处就是装逼。可是有了华为 Mate XT 就会不一样了，你看，同时能够盖住2碗泡面。这是附属店吗？日本人学校在中国的。Hello， 大家好，我是八九。昨天是苹果与华为手机的正式开卖到货的第一天。那许多的小粉红啊，到场造谣，说苹果店没有人，华为满满的人潮。但事实上，中国各地的苹果店确实人潮也不少。那还有的店呢、让民众在店内排队等，因为外面下雨嘛。那结果就被小粉红造谣是苹果店根本就没人。你看外面同样下着雨的华为店还有不少人在排队呢，可见遥遥领先了。不过有些网友指出啊，华为年年都在网络上赢，苹果在中国的网络上就从来没赢过。那话不多说，我们马上就带大家来看一下这些小粉红或者是正常的中国网友的搞笑影片吧。现在是凌晨6点半，我们在全国最大的苹果旗舰店门口，居然没有人排队。虽然外面没有人，但是里面的员工都已经把电器都已经买好了。哇塞 ，iPhone 16已经全部都激活了，最新的热乎的激活了的 iPhone 16，祝他们成功吧。这么多人在华为旗舰店门口，他们是真想买。黄牛啊！你们抢到是自己用吗？卖呀！黄牛，这一台机子加价好多钱呢，这台机子净赚多少？你们想赚多少赚多少赚！恭喜你拿到你全新的 iPhone 16第一台手机，你们要的 iPhone 16我来送。这是南京东路的苹果旗舰店，外面还下着雨，看看现在才9点钟，外面排队的人就有这么多了。再来看看室内的排队情况啊，这个排队啊是真的夸张，都说没创新，但依旧有这么多人排队来抢首批的 iPhone。 手机外面没人排队是因为他们都在里面。10 9 8 7 6 5 4 3 2 1。现在是9月20号，我现在在深圳的一天假日苹果直营店，目前苹果 iPhone 16正式发售，带大家到店里看一下啊，是不是感觉店里也没有很多很多人，其实都在后面排队等着提货呢。不出意外啊，每年差不多都是这种场景。斜对面是华为的全球旗舰店，咱们也去看一眼，人也不少，不过感觉一半是工作人员。澎湃新闻报道，记者抵达上海南京东路零售店时，首批预约到店取货的用户已经在室内排起长队。在苹果环球港门店，大批预约的用户同样在门店门口等待领取新机。刚好抢了4台，2台16 Pro 跟2台16 Pro Max。看一下华为的人流量怎么样啊？今天上海的雨下得非常的大。我们现在去看一下苹果专卖店，看看人流量如何。苹果店到了啊，来看一下人流量啊，看一下啊，这是苹果店的人流量。还拿玻璃罩罩着，你想买对不起，没门，什么时候有货根本不知道啊。然后就在他对面苹果的是什么啊，就哥你随便买啊，拿机票退税。这位上海博主表示，路过南京路苹果店，这里怎么人山人海的，不是说苹果已经没人买了吗？我们去看一下到底什么情况，这个人流量大厅都排满了，这楼下大厅都已经排满了，包括里面都是人。我们去对面的华为看一下，据说华为一个手机要卖到20万，后面好像跟网上描述的有点不一样啊，有点冷清啊，我们进去看一下。这一张电脑，哦呦，这个手机牛逼啊！不是说方电脑，它只是说屏幕比较大。这个本质上，这个能拿出来看一下吧？你要看的话，你提前要去那边。这有个做华为的黄牛啊，赶紧去抓他。华为加多少了？加2万5，今天还加2万5、啊。对，哦呦，我昨天有个客户要卖20万给我，都人都懵掉了，我前天卖了25万。这种手机的都是什么人？大咖、媒体大咖就是，做测评的，做视频，一个视频点击量都是1000万以上。三折叠其实真的没什么用，它最大的用处就是装逼。在9月20号华为三折叠开售的第一天，你如果拿着这部手机去谈生意、谈合作、送领导、送家人，那么你的升职加薪、你的合作、你的几千万的订单绝对是水到渠成，可以谈成的。这部手机最大的用处就是装逼，没什么用啊，真的最大的用处就是装逼。但是有的时候这个其实是很重要的一点，现在其实饭局上像我来说就是清一色的华为 Mate X5 的折叠屏，你去很多的饭局啊，有时候我拿一个 iPhone 我都不好意思往桌上放，因为大家好像都是用的这个 Mate X5。 你想想这些 Mate X5 的领导他的大老板，你如果在开售第一天就给他这样一款三折叠，那么你的事业、你的合同一定会成啊。这就是华为 Mate X T 的最大用处。
这不是我第一个刷到的中国人这么讲的、这个华为正式发售日前，我也是秉持这样的观点一直在讲。那其实很多台湾人就觉得啊、我是在抹黑中国，这是因为你们观察的不够多、你们不知道那边的文化氛围就是这样子。当然台湾人不能理解是，你看啊，你说一些大老板领导他缺这个华为三折叠吗？重点不是他缺不缺，重点是你上供的东西有没有符合主旋律。你如果在中国做生意不符合主旋律，又是当老板的，你别想混，是吧？那其二是什么？古代皇帝也是很牛，那为什么那些臣子还是要来上供？难道皇帝不比他有钱吗？皇帝一声令下不也抄他家吗？为什么那些臣子还是要送礼，送贵贵的礼？这叫臣服。我把我最好的，或是现在这个市场上这个国内最好的东西拿出来献给你，即便你有了两个三个四个，我还是献给你。你懂那个叫那个君君臣臣父父子子的那种概念吗？就是这样子，是吧？那这些大老板可能有两只手机啊，饭局上装牛逼，大家都不说破，大家在饭局上都华为叉拿出来，没有人的时候哦，回家的时候，苹果手机就拿出来滑。你们华为小公主跟华为小公主他爸都是这样，不是吗？我们接着继续看下去，中国360的老板应该是老总吧，我们来看一下他这个阴阳怪气的影片哈。我这两天在研究这 iPhone 和 Mate XT， 我确实觉得华为的硬件创新确实遥遥领先，远远超越苹果了。你比如说，有时候在这些公众场合，我很尴尬，我想借打电话掩饰自己，我拿个 iPhone， 根本遮不住自己的脸。可是有了华为的 Mate XT 就会不一样了，你看我这样遮着脸，根本看不见我是谁，是吧？就成功的掩护了自己。你能看见我是谁吗？喂，是小丽吗？所以这是我最近总结的一个优点。第二个呢，工作忙的时候吃泡面，手机很重要的一个功能就是要压住泡面盖。我就不倒开水了，我演示一下。如果同时吃两包泡面，一个手机是很难压住这个两个泡面盖的，只能一碗一碗的泡。可是有了华为 Mate XT 就会不一样了，你看，同时能够盖住两碗泡面，我吃泡面的效率提高了一倍，这样压得更坚实一点，所以坚决不买 iPhone 16。刚才有人说很少同时吃两碗泡面，一碗泡面我觉得华为也是有优势的。你比如说倒了水之后，这个边可能会翘起来。拿这个手机去压呢，总是压不全，要么压到这边，要么压到这边，中间两边会翘。但是呢，华为就不一样了，我演示一下，可以完美的把泡面全部都压住，保证一点热气都不外泄，保证泡面的这个温度足够高，然后让调味包的滋味渗透到每一根泡面里面。所以用了华为 Mate XT， 泡面的味道更透彻，煮得更熟，味道更好。我发现 Mate XT 的新的优点，在随时向大家汇报。哇，这个高级黑啊，阴阳怪气的哈。我们现在带大家继续来看。你说华为那个爱国机叫多少吗？哪年苹果出来没有人黑？苹果六不如苹果五，苹果七不如苹果六，大不了就是我们还要亏呀、所以我卖你不贵呀、现在排队都是黄牛。出大事了，出大事了！今天工业局公告，所有带苹果手机、用苹果手机的不让去上班。有网友贴出，日前国内好多工厂发出通知，禁止携带苹果手机入厂上班，一旦发现，一律辞退处理。署名日期由9月20日或10日。华为三折屏手机一定是四个字：华为三折屏手机不仅仅是手机，它开通了折叠屏的新路子。技术的工艺虽说不是它先发明的，因为早期的三星 Galaxy 出现过三折屏概念机，但是记住，他们都没有量产，只有华为真真实实的把它量产出来了。无论这次的三折屏到底卖的好不好，华为都在三折屏上面历史地位已经无法动摇。华为的三折屏的震撼在网上已经沸沸扬扬，大家已经看了很多这样的视频。华为之所以有现在的地位，第一它的爱国，第一它的信仰，还有它的鸿蒙系统，我觉得都密不可分。我分析了几点跟大家来探讨一下。这次的华为三折屏手机塑造超高端的品牌，与其他品牌形成差异化，这注定不是一款大众手机，但一定是尊贵者的象征，抢占市场。虽说现在折叠屏的手机的市场规模还是很小，但是华为通过加大研发推出了多款折叠屏手机，抢占市场的先机，为未来做更多的打算。在现在手机行业挤牙膏无创新的背景下，华为用三折屏手机提供了非常好的前景，吸引了消费者的好奇心和兴趣。看手机就看中国社交属性，三折屏手机以它外观独特、高价格形成了社交货币，这样的手机能够提升社交地位，也是身份的象征。未来的布局，华为推出三折屏手机的量产，虽然现在的市场的技术还不够成熟，还不够大量的量产，从长远看来一定是颠覆性创新的一个举措，之后可能还会有一些投影，比如像这种滴哒哒哒哒哒，这种我觉得应该也在研发当中了吧。心理战和市场效应已经在心理上赢得了市场的认可，价值的属性。我怎么觉得这条影片有点也是在高级黑？你看他说华为的成功是什么三点吗？信仰、爱国、
鸿蒙，你这不是高级黑，这是什么？通常我们在强调一个产品它好，我们是强调你看它的这个功能啊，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哦，是世界数一数二的。对，除此之外，还有第二个什么什么功能，第三个什么什么功能，第四它的系统稳定，第五它用很久啊不会坏，它可以撑个两年，然后都系统非常顺畅之类的吧。结果你强调什么？信仰爱国，鸿蒙。那华为跟苹果的事情说完了。来说一下，昨天中国放话说跟日本取得共识，放宽日本所有的海产跟水产进口中国，这杀的小粉红措手不及。毕竟他们用这个核废水炒作爱国流量一年多了，当初各个义愤填膺的痛骂日本排放核废水，一年后会来到中国，不仅这个时间已经过了，这个核废水的污染已经如他们预言的来到中国了，但他们还是在中国周边捕鱼，不仅仅在中国周边捕鱼之外，还跑到了日本领海去捕鱼，然后呢再运回来卖给中国人吃，那这个时候就是中国产的鱼了。你看这点就够奇葩了，是吧？那按理来说，过个十年，可能整个太平洋都会是核废水，那你们鱼还吃不吃？那如果这件事情是非常严重的话，你觉得全世界不会谴责日本吗？一定会嘛，因为全世界都会吃得到，那为什么全世界在联合国投票的时候只有中国反对？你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为什么全世界的人还是继续到日本去旅游，而日本也是这一两年创基本上世界前几名的旅游新高人次，那这也间接导致日本的米荒，当然这是原因之一，还有其他的原因啦。那核污染这个东西真的有的话，它是非常严重的。那我去日本也三次了，那按理来说我现在早就变异了，我可能这个皮肤溃烂落发，没想到自己的主人要进口这些核废水的水产海产了。虽然中共也指出我们会非常严格的把控，但我想问一下，你自己的科技狠活与煤矿油都没有解决了，你是怎么想要去把控日本的检测？你是用什么标准去筛查日本，解决新京报的记者这样子，是吗？而且在中国是有特供食品的，非常高级的官员是有特供的，所以为什么中国的科技狠活是全世界来说最严重之一的国家？因为官员有特供，我有特供，我何必花心思去解决食安？而且退一万步来说，日本排放的核废水是在整个海洋，尤其是日本领海，如果这边还有问题，不管你是进口一条或是进口一万条，你不管如何的检测，那就是有核污染的，是吧？即便是一年多了两年多了，日本的核废水产品它会没有问题吗？真的有问题的话，半衰期是一年吗？你们自己心照不宣了。最搞笑的是，很多微博上的媒体开启了精选评论，估计是被正常的中国人打脸，所以开启精选评论。而小粉红的言论是没有被开启精选评论的，依然还是小粉红言论，还继续在谴责日本，说祖国加油，我们肯定要更小心排查日本，日本是最坏的。你不该骂中共政府吗？谁答应让这种危害的东西进来的？那就两个问题嘛。第一点，中共政府勾结日本成为汉奸罔顾中国人民性命，跟汪精卫一样随便你们怎么说。第二个，日本核废水根本就没有问题，就是你们中共跟粉红在炒作的，你挑一个承认嘛。有这个可能核废水有问题一年之后就没问题了吗？用点脑啊，各位罗刹们，各位夜叉们啊。我还看到有一个粉红痛批一个中国男子拿着鲜花表示我们都是罪人，对吧？他来讽刺当今社会，来讽刺这个仇日教育，没想到被粉红留言痛吗？你既然觉得自己有罪，你去公安局自首啊。哎呀，罗刹国看不懂人家想要表达什么影片的最后带大家来看一下这一段暖心的影片吧。暗暗都不能看在中国的土地上，这是自助店吗？这是华人鱼狗不能入内的地方吗？日本人学校在中国的土地上，现在总共有三所不所，上海、苏州、深圳、广州啊，现在神秘到这种程度，现在送党去哪个学校排都是党的，为什么这么干？你看什么？因为我们很奇怪，怎么会一个日本学校，而且什么中国人没人在那，而且可以抢从校长一直到里面的保健室，全部是任何中国人是不能进入，除非特殊原因，上课窗帘全部是拉上，这是天大的讽刺，天大的笑话吗？他们害怕什么？是高压线在保护什么？在隐藏什么？还有一点，日本人学东北人，就是学了很多的中国的东西，以后的话先进来了，长的三五年，短的三五年，日本侵略军打进来的时候，就这批人成为他们的向导，指哪打哪，中国损失惨重。那中国老百姓为什么要恨日本？
人的，杀了我们2000多万人啊！钓鱼岛就是中国的，他不承认，非我族类，其心非异。我是非常的震撼，千人坑，我看了以后眼泪都要掉下来。哎，我们没想到河南华西林还有个日本学校，所以今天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是一个满腔的热情的爱国热情的。OK， 看完这个影片呢、啊，为什么在中国的日本学校不收中国学生？我觉得你可以看一下《中华人民共和国自己法律》的规定，只要这个日本学校收了中国的学生呢、啊，立刻废校。那问题就来了，你们为什么要很生气啊？日本学校不收中国学生，因为你们羡慕日本教育吗？所以你希望有中国学生进去读？那再来，为什么习近平跟中国的法律是禁止日本人进去读？这个时候你肯定会说啊，为了保护我们中国学生啊，中国小孩不被日本人洗脑。既然是这样的话，那你为什么要去反对在中国的日本学校不收中国学生呢？这两个是矛盾的逻辑呀！哎呀，而且谁允许日本人来中国建学校的？今天影片到这里结束，喜欢这个电影，不喜欢记得一定要把我捧手，我是八小姐的，拜。